大家好，我是佩蓉，我们现在在垦丁，我们在玩碰碰船，对，很出现。这是妈妈在开车。这我们爸跟弟弟。哦，没人家只会去关啦。我们这个是几号呢？我们这是6号。没错。不要撞我们，不要撞我们。是在建水的时候。没错。赶快建水给观众看。建，我要再冲过去，冲过去，快去撞人，快去撞人啊！快建水了吗？建水了，我给大家看哦。建呢？你不要绑吗？你要撞他们啊！大力一点，大力撞下去，他会很远再来撞他。好。我要开很远再来撞你，快去撞他！哇，快去撞！那我你这个傻瓜！我甩了，耶！再来一次！还有爸爸跟妈妈跟弟弟，快去！快！建水！建！撞！在看哪里？我们的方向镜头往这里。好玩的是我们坐的地方。等一下下船到这里，给大家看我们刚刚出来了什么意思？热胸中国的。撞！我们要去撞！你们喜欢来垦丁吗？垦丁这里有很多好玩的事哟。快撞！不要见我们！哎，撞啊！撞！开远一点再撞，然后我们两个互撞。这样看到吗？哦，圈！大家好，不是大家好，拜拜，我是佩蓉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我哦，或是